一款开放式耳机，它不仅支持杜比音效，还能自适应左右耳，甚至还有 Helens 加 LDAC 双竞标认证。OK 啊，兄弟们，四神神选！那么集这么多优点于一身的，就是来自泥炭家的克利普1。那本期视频就让我们来看一下这款耳机的各方面到底怎样。耳机盒是类似这种鹅卵石的形状，我手里的这款时泰极黑，非常经典的深黑色，加上金属漆点缀，手感细腻，摸起来的话很光滑，但是不会留指纹啥的。整体呢也是非常的简约耐看，算得上是比较有辨识度了。耳机本体正面这块带 logo 的贴片非常不错，让整体看起来没有这么单调。单耳的重量只有5克，主打一个轻便。外层采用的是一个亲肤的硅胶，温和不刺激皮肤。连接梁用的是0.6毫米 A.G.G 钢丝镍钛合金的一个材质，弯折自如，回弹迅速，使用说明非常的长。防水给到了 IP_5，能够应付大多数环境，就算是大暴雨输出来了也不用担心。作为开放式耳机，漏音这方面确实是痛点，不过克利普1这方面做的比一些常见的好多了。通过定向传源技术，将声音精准的传输进耳道，音量开到80%，30以外基本上是听不到声音的。那接下来我们就来实际测试一下。那佩戴方面的话，我感觉还是不错的，整体跟耳机的接触面积不多，但是比想象的更牢固，而且采用的是前后非对称流线设计，耳前卡位，耳后承托，几个小时下来基本是没有感觉的。不过不建议睡觉侧躺使用，确实是很不舒服，而且不分左右的设计确实很加分。带上自动识别，无论你戴在哪一侧，触控逻辑自适配。说到触控，那它还是一个支持全域敲击的，随便敲哪里都可以响应。实际体验可以说是全覆盖了，没有单击操作，可以说是避免了误触的风险。双击跟3击都是可以在 APP 里面自定义，而且带上自动播放，在下则是自动暂停，挺智能的还。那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它的配置方面，这个耳机给到了一个12毫米的大尺寸动圈单元，编辑码部分给到了 LDAC， 给我的感觉是低频下潜深，有弹性，中频人声饱满，挺流行人声不错，高频延展顺滑不侧，整体3频均衡偏暖，人声突出，耐听不腻，符合这个价位段该有的表现。当然，你也可以在 APP 里自定义 EQ， 或者是按照自己喜好拉曲线。通话方面，左右两边各有一个麦克风，本身的结构设计对风噪做了一点的削弱，还有 AI 智能通话降噪，实际的通话效果也还不错，可以隔绝一定的环境音。现是泥炭克利普1的麦克风测试123。除此之外，它还支持杜比音效，你甚至还能看到在1000元内还能支持杜比音效的耳机，泥炭就给到了，可见泥炭的诚意。开启之后，声场会明显的变得更加宽广，最直观的感受就是声音不再贴近双耳，包裹感很强，有种 3D 围绕的感觉。接下来兄弟们可以云思听一下。Fucking Nazi. Fuck! They're running. First left. Alexander, squirt those assholes running for that mill. Cut those fuckers down. Loaded, 4 rounds of Willie Pete. Bible put it in that building. It's full of fucking crowd. Fire! Give me another. That was beautiful. You clear!
最后续航部分，单次8小时，总续航40小时，一周一充是没啥问题的，也给了个充电10分钟，听个2小时，也就是电脑战术。那总体看下来，尼探克利普这款耳结式耳机在300元这个价位段，无可厚非成为了开放式音质最能打的了，各个方面几乎都没有短板，杜比音效都给到了，那就更没话说了。那如果喜欢开放式耳机，又想佩戴无感，还不想牺牲太多音质，这款实实在在的可以放心无脑录了。那么本期视频到这里就基本结束了啊，这里是原初创造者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